9月29日，侯宝林孙子相声演员侯军发文透露相声名家贾振良去世的消息，享年87岁。他写道，我经历了很多次亲人的离别，但还是舍不得我从懂事就认识的家里人离开。自己到了这个年纪，有了孩子，更懂得了大人的不容易。爷爷的大徒弟我的振良大爷走了，从小就来到侯家，爷爷是如己出的大弟子，优秀的相声传承者、教育者走了，永远怀念，一路走好。据悉，贾振良5岁拜侯宝林为师，成为侯门大弟子。相声改进小组成立后，与赵春田、于世德、于连仲的接受培训，后加入北京曲艺三团，与王学义搭档，曾出演化妆相声《贪夫梦》、滑稽剧《太平间》里的笑声。晚年与赵世忠合作演出改行，婚姻如明星等。